外焦里嫩。阿黄洋学做饭，欢迎大家来观看，我是阿红，我是阿阳。今天我们学做日式煎猪排饭，下面咱们开始制作。首先，咱们在切好的猪里脊上撒入盐、胡椒，进行腌制15分钟。盐、胡椒。猪肉已经腌制好了，下面咱们给猪肉分别裹上淀粉、鸡蛋液和面包糠。淀粉。锅烧热，倒入橄榄油，咱们开始煎猪排。油热以后，放入刚才裹好蛋液面包糠的猪排进行煎制。咱们把煎好的猪排切好后放入盘中，最后一步淋入调好的汁儿。这个汁儿呢是我们买的椰汁儿，根据自己的口味加了一些糖，还有番茄酱。日式煎猪排饭大功告成。日式煎猪排饭已经做好了，我们来尝尝看看味道怎么样。尝一尝。外焦里嫩。轻轻的一口咬下去，刚才调的汁儿就全出来了。特别鲜香。很成功，很成功，非常成功，真的很好吃。下面日式煎猪排饭制作成功，耶！咱们下个视频再见。下个视频再见。